你好歹也是个钱家宗子，朝贡副使，人家做县令的来拜，你却躲出来耍，话传出去对你的名声不好。你莫要说话了，快吃吧，这般新鲜滋味，大半年都未曾尝得，你不馋呀？这太平年下，能有一碗热酒喝，一块鱼肉吃，这般日子，在北边时，却是多少人想而不能得的滋味。雄才伟略，那是君贵兄长和元朗兄长的事体。二位兄长尽管去争，为天下百姓争得一个太平年景。我本来就是鱼帐子，素来胸无大志，能喝一碗热酒，便心满意足了。在汴梁的时候，人人都说你是个顶天立地、为民请命的大英雄，我却听了一阵阵冷声。那般慷慨激昂、热血模样，私底下惹过好几回，那却真的是你吗？还是说现在这副被懒模样才是真的你啊？你猜啊？还是家里好，用不着我这个被懒鱼帐子去做什么劳什子的大英雄，去为民请命。二位兄长，冯令公、桑相公，他们心心念念上下正命而不能得的太平年景，我吴越都不用去争。如今就是太平年。哎呦，如今竟是太平年，小哥这是在说笑话吗？嗯，怎么说？吴越如今不太平吗？哎呀，整日里土里求活的人，逼着下了海，风里浪里，拿性命去搏生计。不肯下海的，要么是垫了人家的田，拼命伺候了一整年，也还落不下个保暖；要么是背了山岳社的袋子，利滚利，息上息。却不知道几辈子才能还得清啊！小哥却说是太平年，你这不是说笑吗？休得无礼！没事，坐下。一斤鲜鱼当2筹，一斤精米当2筹，一斤鱼竿当1筹。细柴10斤当1筹，一斤虾蟹当2筹，一斤鲜鱼当2筹，一斤精米当2筹，一斤虾蟹当2筹，一斤鱼竿当1筹，一斤鲜鱼当2筹，一斤虾蟹当2筹，细柴10斤当1筹。走吧。一斤鱼竿当1筹，一斤鲜鱼当2筹，一斤精米当2筹。原来是西府来的官人，小人失礼了，官人莫怪。这是在接纳人犯？回官人的话，这是州里下来的铡子，捉拿从逆的贼人。咱们吴越国中也有从逆的贼人。官人有所不知啊，这是前些年在西府坏了事的戴太尉和孙太尉余党，说是不知如何隐匿在了海油镇营田司那边做了主簿。幸好啊，有咱们宁海县的高明府明察秋毫，这才揭穿了身份。连夜逃亡了。如今，这县里、州里都下了严令，务必要将他捉拿归案，明正典刑。让开！劳烦了。又有新事了？没有啊。我阿娘说过，
你们这些男人的心思啊，有时候比针笔还要小。平日里话说的好听，什么男儿胸怀四海，等闲遇到个什么事儿吧，便家产不清了，问了也不说明白，最是可恨。天下女子似岳母大人那般的，本也是凤毛麟角。你在说什么胡话呢？谁是你岳母大人？他老人家当时送你来的时候，话可是说得明明白白的。此时若是想要我退货，那是万万不可能的。你才是货呢！哎，海风吹着最是舒爽，你一个人慢慢享受吧，我先回去歇着了。哎，白日间是有些扫了兴致，却不是为了瑜伽那番话。不是吗？我看他说完话之后，你就神思不属的，我还道是哪句话犯了你的忌讳呢。哪有什么忌讳啊？我生在王侯世家，自幼锦衣玉食。我以为的太平年，和那瑜伽以为的，本来就不是一回事儿。我是有些心思，却不是为了瑜伽那番话，而是为了米价。米价？那米店的伙计手里的竹片，学名唤作米绸。想要去买米的人，需先将财物换成米绸，再拿着米绸去买米。一片米绸能买1升糙米。去岁我们去汴梁之前，杭州鱼米市上，1斤鲜鱼还能买得5升糙米，可如今却只能买得2升了。所以你是因为米价上涨在忧心。可是，这5升米、2升米，又差在哪里呢？差在哪？差出一个太平年吧。当年祖父立国于东南，传下一句遗训：不书于竹册，只传诸子孙。道不过3，东南自安。古过于5，正猛于虎。说的就是米价。大唐太宗贞观年间，长安城里的米价约5文10升，这便是君贵兄长所说的太平年。如今天下大乱，去年15文还能买得5升米，可如今却只能买2升了。这便是苛政横行，其势如虎。子潘，老师，路上仔细些。学生遵命。宁海人祭拜。别看了，白纸无字。那这是什么意思呀？这个宁海县学博士崔仁济，白纸相招，本人没来，却让他的学生送过来，一定有不可言状之事，要当面相告啊。那咱们走一趟去看看呗。你真的看清楚了，里面只有一张白纸。卑职看得明白，那封拜书从未封口，里面只有这一张白纸，信封上只有5个字：宁海人祭拜。卑职怕用米汤写了暗文，特意用火烤了烤，信纸和信封之上均无异样。
这个宁海县学催人剂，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？郎君，怎么了？郎君，台州知州沈从约昨夜抓了宁海县尉，名字叫沈银，表字犯了郎君的小讳，乃是吴兴沈家人。如今台州知州沈太守便是他的族属。他是宁海知州的侄子，自己却被抓了。正是，说是犯了三郎君和戴太尉的逆案。之前他已经暂署了睦州知州，后因戴太尉和三郎君坏事，先是贬为台州从事，而后又贬两级，做了宁海县尉。这事情是越来越有意思了。进城了，造访县学。是，带队的那位刘指挥是如此说的。太守，都下去。太守，若是此刻陈曦就在县学，那我们慌什么？待不可坐以待毙，你即刻赶往县学，陪着水秋与九郎君，给我看住了那个宁海县学催人剂，万万不可让他胡说。这个。到底发生何事？据本县民府和本州太守所言，我这位学兄是牵扯进了戴太尉和三郎君的逆案。一派胡言！几年前的案子，若是真的牵连其中，何苦拖到今日的？身为应天寺主簿，九品入流，却生遭州县、应天寺联手追杀，甚至性命不保。吴越不是中原，何以竟敢如此丧心病狂？因为此物，这是邱父纳凉的直器。是。重点在此处。开运4年9月辛卯。9月。可现下是6月啊。纳凉也不过开始了10几日而已，应该落下6月的脚气，可这上面却是9月辛卯。9月辛卯是每岁秋赋征纳的最后期限。这张直器在民间和衙前有个响亮的称号，唤作“先征后凉”。先征后凉？以两税法，秋赋纳凉，先凉后征啊。可是他方才说的是先征后凉。是啊，这样的直器，若在12州家家户户都有一张，那吴越之地，便与年初之汴梁也相去不远了。郎君说得对，所谓先征后凉，乃亡国之政。宁海县令高旭前来侍奉九郎君水秋刚。下马，退后。本官乃宁海令。这位兄弟，如何称呼？军务在身，你不当问，我不当言。是本官来到孟浪，劳烦兄弟通禀则个。诺。让你的人扔了器械，蹲马路两边去。
去年夏秋两季，明州、台州、温州三州连遭4场风灾，大王颁下明诏，受灾3州减免2岁2赋。所以，就是说，原本今年本不该纳粮，也不该有这些直气。可惜啊，若是陈主簿还活着，这些直系就是州县官吏和地方豪强上下勾连、内外沆瀣、忤逆上旨、欺虐申民、贪渎聚敛的铁证。可惜他死了。死了会怎样？人死了，那这些直系就成了孤证了。如今市设一个知州，一个营田使，一个县令，就光凭这些，是万万不能够拿人问罪的。这位陈主簿，怕是没想过能够即刻拿人问罪，总是要将东西送到王都，交由相府看问处置。陈兴临死之际，只点了程昭月的名字，那就明摆着他是信不过中书诸公啊。一旦揭开盖子，怕是要朝野震动。陈昭月一介商贾，在地方上没有根基，反倒是信得过的。若我是这位陈主簿，我也会这么想。水丘公是国中重臣，可以直奏大王，奉教提调此案。这个案子今日问不出，在王都打个来回，拖延个3、5日，怕是什么也问不出了。区这些直系，就有人敢将一个营田司的主簿枪杀于县学门口，足以见得他们已是图穷匕现、急了眼之人呐。为了保住自己的性命，什么事情都能干得出来。有这么3、5日的缓冲，再有什么样的首尾，也都被他们收拾得干干净净了。怕是到时候，什么也都查不出来了。水丘公的意思是，若今日去查，便能查得出来。今日去查，以什么名义啊？就凭这区几张直系啊，干涉地方内政，名不正言不顺。你们以贺真旦使名义发出的文札，对他而言不过是废纸一张。不是死了一个营田司主簿吗？正经的朝廷命官啊，以这个查也不行吗？我问你，那你如何能够证明陈兴之死与周至的政务相干呢？况且，即便人家是要你去查，你又能够查出什么呢？人家还不让你去查呢，到时候你查不出实据，沈高等人反咬一口，平牌还落人口实。来日，要是大王和相公们还想去查这个案子，就没有了机会了。你我获罪事小，只可惜了那陈主簿送了一条命，撕开了这条。那高旭还在外面候着？在。我们带来200人，留下100，护住学宫，另点齐1都兵马，由你一体提调，随我去城里转上一圈。敢问郎君，此时进城，所谓何事啊？逛街。事机紧急，其他的也顾不上了。水丘公、三哥，劳烦你们且在此处安心饮茶，管他有事没有，先抄了高旭的县衙再说。我陪你去。没有实据，就去查抄一个县衙署，形同作反谋逆。就算是大王的亲弟弟，也不可饶恕。九郎，不要为难自家，也不要为难大王。在宁海县衙做反，总不至于比在崇元殿上做反还难吧？九郎，你想好了吗？当然，
水丘公是国之重臣，不能胡来。于丈子，无法。下官宁海令参见。哪来的阿扎泼皮？宗亲女眷面前也敢冒渎无礼！九郎君，下官宁海见。还不与我拿下！九郎君，将这厮捆了。他看了我家命妇娘子，把他的眼珠子还出来。我自己来。郎君，此人无礼教训您便是，若是伤及性命，回去王都是要罚贵奉仙堂的。我家娘子刀都抽出来了，没听说过修刀难入鞘吗？郎君所言极是，但是郎君与娘子游宁海，岂能被此等小人扰了兴致？拖走！这。认得我吗？认得就好，认得就应该知道，你们没有机会了。今日之后，台州跟宁海便与你无关了。随我回到黄龙岛上，是生是死，都由得你自家选。我给你1个时辰，若是想明白了，便给你一个开口说话的机会。前后左右围住，不要让跑了任何一人。诺。这尔等何人，竟敢擅闯宁海县署？放肆！此乃开府仪同三司右卫大将军检校司空、镇海镇东节度衙内兵马都指挥使、诸道兵马都元帅府长书记九郎君在此，尔等宁海上下官佐辽众，还不速速出营？这下官宁海县城秦鹤拜上大将军。这下官未得州中牒文，不知大将军驾抵宁海，有失迎驾，还望大将军恕罪呀。大将军有谕，不知者不罪。秦县城免礼。谢大将军。还不速迎大将军入衙？请大将军。哪里来的大将军？太守。某只闻王都九郎君蒙大王教命，检校司空，提点指挥两军衙内兵马，却并未听得什么开府仪同三司、右卫大将军。阁下便是九郎君？你这话有意思，难不成你才是九郎君？纵使阁下真的是九郎君，没有大王的教命手札，便不得在此喧哗，搅扰县署，干涉地方政务，这等事体干犯国法。
这些人异于形似，还不勇往拿下！不。 高旭好歹也是功臣子弟，诸事尚且不明，此时为难他，没有意义。无妨。九郎既然拿了他，此事就万难善了。索性吓一吓他，说不定啊，还缺收获。郎君，全在这儿了。你那边如何？找得到吗？张某、蝴蝶都做得很平，看来是下了一番功夫。那怎么办？天亮无事，别问醒日。秦贺，下官在。今年以来，县属所至行策何在？这是这2个月的吗？是。此案人犯现下何处？此人敢犯此人敢犯的是逆案，这目下人自假号监防在押。我今日来，正为此人。你是沈爷？你是九郎君吧？你见过我三哥？今日在此的，若是西安侯，当是台州人之福。旁人提起他，不是孙逆，便是孙树人，客气一点的直呼其名孙本。倒是你，还记得他昔日爵位？郎君如何称呼他？他是我三哥。如今还是？有些事万古不易。郎君能有此心，足称至诚君子。方才沈君说，若西安侯在此，当是台州人之福，此言何意？郎君今日为何而来？先征后粮，填土兼并。看来郎君知道的不少。既知道，有何打算？这宁海县的账册和户贴平准相宜，看不出毛病啊。郎君看得懂户贴和账册？我当然能看懂，我只是看不破。看破其实不难。郎君看不破，是平日不离实务之故。那还请沈君提点一二。